鸡鸡们好像饿了，拿出自家老南瓜。掏空南瓜籽，妞，有树的地方就有你，是不是？把这个晾干，晒来吃。开火，鸡鸡们等吃喽，自家小菜园哦。你看，就看好这颗，有虫又新鲜，又够绿，关键是你看，狗狗的百宝箱哦，就是这几层都是狗狗的东西。人工解冻一下，也是自家的小芋头，抱着那头，是吧？你们两母女，先来点那个甜点，这个应该差不多了。火怎么灭了？吹起童年的回忆没有？发出鸡叫声，我就知道有蛋。
家里面。哎，这是给你妈妈的，你的在家里面。宝宝，别不好意思了，吃宝宝。宝宝好开心哦。你们两母女又去哪里游荡？真是的。慢慢享用啊。我们这相当于是野餐，知道吗？你看，配上这种天气，这种风景，你的是吧？叫你去游荡。妞，你已经吃饱了，妞。哇塞，慢慢吃啦。